造反者的内战，亲不亲派来分。两大造反派。一、赵总，葬于坎洛，成立时间1966年12月22日，全名为拉萨革命造反总部，撤销时间1969年3月25日，赵总宣布撤销总部、各分部和司令部。总部设在姚西大支，原为达赖喇嘛家族的府邸，后为西藏自治区政府第二招待所，以及所谓2所。广播站曾设在大昭寺、登基林寺、喜德林寺内。报纸红色造反报，汉文版主编是一张姓汉人，藏文版主编汪旧，在西藏日报报社印刷厂印刷。总司令陶长松，原为拉萨中学老师，文革期间任革委会副主任，后为西藏社会科学院学者，现退休成都，常驻拉萨。主要组织专打土皇帝联络委员会，北京航空学院红旗护藏小分队的带队女辅导员老师聂聪和西藏民族学院红色造反团司令魏志平为负责人。西藏红卫兵革命造反司令部、拉萨革命造反公社等。成员来源以学生中央民族学院和拉萨中学的学生居多，也有西藏民族学院的学生为主的西藏红卫兵革命造反司令部和红色造反团，以农牧民为主的拉萨革命造反公社，以工人为主的水泥厂、机修厂、汽车一队、汽车二队等。口号：保皇有罪，罪该万死，青松不老，赵总不倒等等。歌曲：造反有理，抬头望见北斗星。各地情况：两派势力不仅仅局限于拉萨、昌都这样的城市，连乡村和牧区都有分布，群众组织遍地开花。二、大莲子，藏语莲子，成立时间1967年2月5日，全名为无产阶级大联合革命总指挥部，撤销时间1968年11月9日。大莲子宣布撤销总部，并同时停刊《风雷集战报》。总部设在布达拉宫下面的学村和西藏自治区党委院内的班禅小楼。广播站曾设在交际处今天的迎宾馆和小昭寺内。报纸《风雷集战报》汉文版主编陈家进，藏文版主编拉巴平措，最早在一监狱印刷，后在3所即今天的西藏自治区党校内印刷。总指挥刘少明，原为西藏自治区党委秘书，文革期间任革委会副主任，后为山南地区副专员、西藏农牧学校校长，退休北京。主要组织农路集农牧民司令部设在木如寺内，工总司等。成员来源以学生西藏民族学院的学生居多为主的农路集，以居委会居民和农牧民为主的农牧民司令部，和以工人为主的拉萨几个工厂的工总司等。口号：毛主席语录。歌曲：我心中的歌，献给解放军。什么人站在革命立场上，他就是革命派。各地情况：两派势力不仅仅局限于拉萨、昌都这样的城市，连乡村和牧区都有分布，群众组织遍地开花。1966年10月1日是中共在西藏的第17个国庆日，拉萨有5万人举行建国17周年集会游行，规模可谓宏大，但这时彼此对立的群众组织已经剑拔弩张，不少从中国多个地方进藏的红卫兵更是火上浇油。就在国庆前一天，张国华在内部
高层会议上提出，西藏情况特殊，要劝阻进藏学生和本地学生到部队抓人收家。由此可见，白热化到何种程度。远处高拔的山是拉萨著名的被称为八瓣莲花之一的神山蓬巴日宝瓶山，往日挂满无数重重经幡，但彼时早已消失不见。拉萨和中国各地一样，在各地领导人的效忠表白下，变成了狂热崇拜毛泽东的红海洋。拉萨人民体育场坐落于拉萨河畔，过去这里是一片名为波林卡的丛林。虽然名为人民体育场，可是在此举行的各种政治性的万人大会远远超过了体育运动会。如今它依然发挥着这一具有政治意义的作用。文革时期，这里还是审判阶级敌人、宣布处决命令、震慑无数藏人的公审大会会场。注：今为军营。这是在庆祝建国17周年的集会上，为了让翻身农奴表达对毛泽东的无限感激，须得人人高举红宝书、语录牌，或者用西藏传统上表示敬意礼节的长条织物及哈达所装饰的毛泽东画像。这其实是一种组织行为。这位翻身农奴的代表正在领头呼喊口号。注意这个细节，他穿的白衬衣的上衣口袋里夹着一支笔，这在当时是干部的象征，人人羡慕。庆祝大会结束了，拉萨的妇女儿童以及各界群众高举毛画像、毛语录牌和5星红旗，按顺序依次走过当权者们云集的主席台，接受他们的检阅。这盛大的游行场面，彼时在中国各地同样汹涌澎湃，这是人民群众的汪洋大海。正如一位当过红卫兵的中国作家所说，群众的海洋是一个恐怖的磁场，一旦涌动起来，周遭的一切都无法辨别自己的方位，几乎逃不脱被吸附的命运。但是各种各样的政治口号并不能为翻身农奴们理解。有个故事说，战无不胜的毛泽东思想万岁翻译成藏语之所以翻译成藏语之后特别拗口，总是会被翻身农奴们喊错，这可是很严重的政治事件。翻身农奴们便央求干部，请干部领头喊前面的一段，他们只喊万岁。万岁也有2种喊法，一种是译成藏语的喊法，一种是译汉语的喊法。可是汉语的万岁还是常常会被念错，变成 onse， 无意义。图片中的游行队伍被认出是从西藏军区前的大街上经过，今称江苏路。自从北京有了劳动人民文化宫，中国各地纷纷效仿。坐落于布达拉宫脚下的劳动人民文化宫于1965年8月30日竣工，是上世纪60年代具有代表性的最早的援藏建筑。这7个镀金大字据说由中共元老朱德亲笔书写。据报道，从1965年至1985年，西藏自治区所有重要的会议都在这座建筑里召开。平时它还承担着电影放映和大型演出的任务。在文化生活还相对贫乏的年代，文化宫可以说是拉萨人民娱乐生活的唯一去处。直到1997年，文化宫礼堂停止了电影放映和文艺演出，最后改装为一家舞厅。2005年，布达拉宫广场扩建之时，这座毫无美学价值的政治会场被拆除。本节目由绝地金书工作室制作发布，请扫描赞赏2维码进行赞赏。
您可以得到回赠的电子书或其他作品。请扫描订阅二维码，订阅绝地经书频道，收看收听已发布和将发布的更多作品。